咦，怎么会给我还不肯出来啊？哼，桃花该，哼，你没看见呐？昨天那个头啊，哼，长得像个猪头，就往脸上乱七八糟的擦东西，真的活该。哼，还不是为了博取你们这些男人的欢心。还是嫂子通情达理，谁愿意乱七八糟的擦东西了？我还不是相信姓李耀浩的这个金字招牌，还不是想早一点的嫁出去。<笑>你嫁什么嫁呀？ 你不是已经嫁出去两次了吗？又退回来两次了吗？算了，别再害人了。哥哥养你一辈子，嗯。可不是我的罪过吗？我又没有给他们两个人下毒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。姑姑来，看什么看呀？我有克夫相啊，我都毁容了，你还拿我开心是吧？不是的，姑姑，你今天皮肤特别特别水嫩。 还翻了点桃红，比上了上好的胭脂还好看。连你也捉弄我是吧？啊！不敢，姑姑，你不信啊？去照照镜子呀。嫂子，是真的吗？好像是看起来年轻了一点。哥，你说话最有权威了，我信你的。啊，真的吗？ 现在还像个人样？哎，真的啊！哦，哎呀呀呀呀呀！果然是面色红润，白里透红，红里透粉，难怪叫做桃花意。我真的。 老婆，别哭了，赶快收拾收拾东西吧。待会儿，典当行的贾老板来了以后，咱们签字画押，就得搬家呀。哎呦，我们就很快变成穷光蛋了。婆婆、公公，你们别难过了，我爹说过了，你们可以搬到我们家的医馆去住。哎呀，患难见真情。 替我谢谢你爹，别难过了啊！老婆，那个毁了容的恶婆娘，她找上门来了。哎呀，不是说老板正午时刻要觑见的吗？可我现在身上连一个大洞都没有啊！傅老板，哎呦，在家呢。傅老板。 老板娘，你们好啊！好，你不是李金巧吗？是啊，怎么不认识了吗？啊，你不是毁了容了吗？你才毁了容呢！可是那天你的脸红的跟烤乳猪似的，红里透着黑，黑里还透着紫呢。 那叫洗心革面，破茧化蝶，是啊，你都不懂了呀？那你都革面了，化蝶了，还要我们赔你的毁容费吗？哎呀，老板娘，什么毁容费呀？那以前的事儿咱就不提了。孩子做的那个桃花运还有没有存货呀？我全要。 我全要了，哎呀，还有没有都给我吧？有，幸亏我还留了一手，你们等着。哎，赶紧拿来！太好了！哎呀，太神奇了！你看这肤色，哎呀，回头我要家宝多做点桃花运面膜，我也梦上。 你怎么还能年轻20岁呢？老婆，老婆，你看，痔疮膏，要有其用嘛。我看你们把那个桃花运擦在脸上，有那么个奇效，我就让它治痔疮。
肯定没错。哎，管他是擦在上边还是擦在下边，只要是擦在身上，肯定没有错。我全押。哎哎，说什么呢？你全押，我又全押，还是我带进来的？老公，这件事情你办得